大家好，这里是洛杉矶华人资讯网好视频的焦点连线的直播现场。我们的节目会在洛杉矶华人资讯网和 YouTube 同步的播出，喜欢可以关注和订阅我们，同时打开小铃铛收到我们的直播推送，也可以关注我们的粤语频道。今天是我们这个紧急突发的一个焦点连线，首先来给大家介绍我的来宾是美国联邦律师邓红律师。邓律师好。杨洋好，各位网友大家好。对，相信邓律师哈和我们的各位网友已经知道了，现在这个在美国的当地时间3月19号，那么呢这个加州的首府Sacramento 的 County 已经宣布了这个就地避难，那么这也就是意味着封州。那么加州呢是全美首先宣布封州的一个州哈，同时呢洛杉矶县也发布了一个命令，叫做safer at home， 那么呢是为了帮助这个遏制这个新冠的这个蔓延，也就是相当于洛杉矶县宣布封城。所以呢这个安排呢将会在午夜开始，预计将会持续到4月9号。所以今天我们特别是请邓律师哈，这个已经很晚了，然后来跟我们连线，来告诉大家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应该了解的一些事情。首先当然的话就是今天下午5:30的时候，我们刚要下班的时候个洛杉矶县卫生局、洛杉矶市政府开了联合开了记者会。对。当然记者会里边的话就是宣布从12点，今天晚上12点开始，洛杉矶进入一个所谓 Safe at Home Program。Safe at Home 的话就是我们可以说是半封城的做法。所以基本上的话就是要求在午夜开始，所有的 mall， 所有的这个 non-essential， 非基本非必要的一些企业生意的话要关门了。当然的话就是说它上面写到很多哪些东西是属于这个 essential， 哪些东西是属于这个 non-essential。这个 essential 的话就是日本我们的生存必要品叫这方面。所以当然的话就是说这一系列里边的话就是说它列出来了。我们这个部分里边的话就是说可以去 grocery store， 可以超市买东西，可以到药店里边的话去买这些买药，同时里边的话可以去看医生，所以还有可以了，可以走路，可以骑脚踏车，可以这个平时的户外活动还是可以的，但是的话你就是也可以带你的狗去遛狗同时的话带狗的话去看兽医没问题。同时的话你可以帮你的亲友去买东西，如果年纪大里边的话你还是可以去的。还可以出去。同时的话对这个如果是当然的话这个部分的话这是属于这个 essential 的。所以这个部分里边的话这个但是也有一些里边的话就是说10个人的不管是这个自己的私人聚会或者是商业活动的话不能够超过10个人以上，并且的话每个人必须保持6英尺的距离。同时的话有一些这个服务这些的话我们刚才讲的话还有这个市政府的必要服务，好像警察局、消防队这个这些的话他们必须要提供还是要。同时的话很奇怪一点哈，比起旧金山的时候更松一点。旧金山的话就所有retail 的这个零售店里边的话这个都要关，并且的话很多是不是服务行业的就像银行都关。但是洛杉矶这边的话这个禁令里边是允许银行开业，但是还是一样。所以还是并且的话有个好处里边的话刚才这个记者问这个记者会里边他说那我们新闻媒体要不要这个隔离呢，他说记者除外，所以新闻媒体里边的话还是没有受这个隔离令所影响的。所以这部分里边的话还有一些的话像 laundromat， 好像我们去洗衣店里边的好像是主要是讲 corn 这部分，因为我们卫生很重要，所以有很多人自己家里边没有洗衣机、烘干机。对，有一些这个 condo 什么它是没有的。对，他们因为卫生习惯很重要，所以这部分的话是允许的所以这个部分里边的话是可以当然的话还有一些像Home Depot这些五金店木材店水管工电工还有这些清理工人搬运工公司这个空调公司Gartner， 这个修理园丁的这个园丁也可以做事情，还有 private security
保安也可以工作，这是没有问题的。所以您刚才讲到的基本上都是我们生活的一些日常的一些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非日常的一些情况，可能有些公司或者企业就不能够再做事了。所有的零售店好像 mall 啊，还有这个这些的话，他们特别提到的这样的话，这 shopping center 全部要关，所以的话不能够这个，除非我们提到是跟食品有关系的。餐馆这部分的话很有意思，就是说我们以为餐馆它全部要关门，但是的话他说这个餐馆还是可以做外卖，但是不能够做堂食的。嗯，了解了。就是说等于说，那如果是说我们在生活里面，我们就封城的这个情况下，我们自己开车去餐馆拿这个餐食是可以的。是可以的。并且的话 delivery 的话好像是现在网上订了一些送外卖。对， Uber E 好像有一些是没有运费的。现在的话在抢生意，并且的话就是说如果是却当然它主要是 essential， 好像你要探访家人还是可以的。但是呢但并没有说是好像在说你不能开门做生意，一般是没有证实的，没有必要的话，所以很多在旅行社啊还有这些很多服务行业的话就要可能要停了。所以我们开完记者会我们就讨论里边了，就是说究竟我们律师事务所要不要开要不要关，因为同行都有这个担心。但是我们后来的话就看到里边的话就是说警察局这个警察局在开门，监狱在开门，还有了法院开门，因为我们的服务里边的话就是说要出庭。所以今天的话就是说在 Orange County 就闹了很大的一个争议就是 Orange County 已经说这个不能够有这个十个人以上的聚会没想到的话 Orange County 法院发出通知，所有的案子我们要延停，我们法院的话下个礼拜开始的话所有的民事案件刑事案件都要延期，所有的律师必须要到庭。所以的话在出现的话就是说法院里边呢排长龙，然后并且的话只有一个律师戴了口罩，其实那个律师戴口罩是开玩笑的。所以现在基本上呢就是说现在争议的地方呢就是说那法官的话并没有执行 Orange County 所颁发的这个安全令，就是 Orange County 的话在昨天已经颁发的话就是说能很也是一样跟 跟 LA 差不多的一个就是叫大家隔离。但是没想到的话法官说我是法官，你们律师全部要到庭，所以50多个律师一起挤在一个庭里边去以后这个 health director 的话就知道这个消息的话马上开骂，他说你是法官你应该懂得法律，在目前这种疫情情况之下你法官还要听我的，我最大，所以的话这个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多人误以为 CDC 最大，其实的话CDC 在联邦层次他是负责政策的走向预防这方面，但是的话真正的防疫工作是最大的话是地方的防疫机构在全美国里边的话有2486家，在我们洛杉矶地方的话除了为什么你看记者会里边的话会有洛杉矶county 的洛杉矶 city 的洛杉矶还有 Pasadena 还有 Long Beach 其实在我们洛杉矶的话有88个城市里边的话有3个卫生局来管的，三个卫生局里边的话一个是 county 我们是管所有的城市 Long Beach 它自己有独立的卫生局，然后 Pasadena 有自己的卫生局所以这个洛杉矶的这个卫生局的这个局长叫 Dr. Barbara Farrell 他是说的话算数的，所以的话他当然他的老板的话是我们的 county supervisor， 我们现在的话5个 county supervisor看的他的郡长是 Catherine Barger， 所以的话他也是所以他为什么开记者会里面可以看得出洛杉矶市长这个代表洛杉矶市的 Pasadena 的市长还有 Long Beach 的市长以后一起推动。所以在目前的 LA County 跟这个虽然没有 San Francisco 那么严格，但是的话也是可以说大部分的生意包括 Mall 的那个像超市Universal Studio 这些完全是它禁止里边呢就所有的 outdoor 还有这 indoor 的任何商业行为它都开始禁止的也是因为今天我们也知道现在确诊的人数已经是在一天之内已经是对已经超过很多，洛杉矶的话已经到了230名，并且 Pasadena
以后有一名的话已经确诊人士的话已经死亡，并且这个男子的话是30岁到50岁，这个显示出来里边的话，他不单只是针对这个对老人家会有很大的影响，对很多年轻的人也可能会是有很大的伤害。对，所以这个也是大家非常担心的哈。这个刚才我们有一个网友在上面问到了，说到这个超市能不能去，所以刚才这个邓律师讲了哈，像这种生活类的这个像超市应该是还是开门的，对不对？对，超市还可以的，超市还可以。对啊，以后你可以替家人去，尤其年纪大的老人家他不方便还是不比较危险的话，去超市的话家人也可以带亲人到超市里边购物。了解。还有一个网友啊问到这个，就之前有一个网友问到说是他是否能去接飞机，因为他的这个有朋友哈要在明天晚上的时候从这个国外飞回来，然后呢他可能是抵达这个安大略这个机场，所以想请问邓律师，像这样的一个情况，因为我们知道安大略是不属于 LA County， 但是现在呢我们的整个加州都已经是宣布了的话呢，是不是也会受到影响，他还可以去接他的朋友吗？当然的话就是这个是应该解释里边叫 essential， 就是必须的，因为毕竟里边的话如果是你的朋友到那边去没有人接的话当然了最好的方法里边呢，就是因为你现在最大的问题就像我女儿光从欧洲撤回来我去接的话我又担心但是做 Uber 的也担心，所以真的是有点两难。但是呢我觉得话就是从目前来说法律的话就是说如果你去机场去接人是为了 essential 的，就是因为如果没有人接的话他可能这个流落街头，这样子也不好。所以这个部分里边的话好处里边的话虽然这个他没有说警察都要来执行，你不执行里边的话他不是像这个武汉一样的话这每一家来你要在偷偷上班他就抓人，他没有这样子，他基本上的话就是说他以自愿，就是说因为现在警察也没有那么多的人力物力来强制性逮捕人对任何这些违抗这个卫生指令的。了解。所以刚才这个我不小心咳嗽了一声哈，这个其实最近这两天看我节目的朋友都知道我有点感冒请大家放心，我已经看过医生了哈，医生也说我不是这个目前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大家请放心，然后我也在逐渐的好转当中，谢谢大家的关心。那么刚才这个邓律师您讲到了一个警察执法的问题，在这里我非常想问一下您，像现在这样的一个宣布那么如果是说一旦有人违反了某种规定，或者是说我们民众完全不太了解的某种限制的话，我们会受到什么样的惩罚，或者是说警察会进行怎么样的一种这个执法呢？当然的话就是说我刚才讲过就像武汉撤回来这些美国公民曾经有一位人士想去不想再隔离，以后他要走，没想到的话加州这个法官的话签署了一个隔离令，如果违反了隔离令这种的话是属于轻罪，可以最高可以判罚一年。同样的现在这个防疫的健康指令已经出来了，这个就是法律。这种情况之下的话，任何一个违反这个禁令的人士的话都会面临轻罪的指控只是说现在目前我们也知道洛杉矶县警察局在过去两个星期已经放出了600多名犯人，并且的话也是鼓励民众的话鼓励当地的警察的话不要逮那么多人逮捕那么多人。所以以前每一天这洛杉矶88个城市每一天的话会向县警察局监狱的话送300个人现在的话就是送每天大概送60个人而已。所以这个部分里边的话就是说虽然是警察真正会不会因为你违反了禁令的话而逮捕你但是的话我相信他应该可能是用你这个良心发现，因为你自己违反这个禁令的话可能会伤害到自己，可能会伤害到别人。这种情况之下我相信大部分的民众都会绝大部分都会遵守的。但是呢如果你真的是违抗了警察卫生部门已经警告你不要去不能出来，你还是出来的话，那说不定他可以杀鸡儆猴抓一两个来让大家知道我们不是开玩笑的。所以我现在目前还没有任何一个人是因为违反卫生禁令而被逮捕的不过来说并不表示他们没有这个权利进行逮捕。是
刚刚有一位网友的问题哈，他说：“请问一下，洛杉矶封城会不会影响机场的航班？”邓律师目前有了解吗？对，目前来说，航班这个部分的话，还没有说禁飞，没有说禁止国内航班的。但是呢，这个也我刚才上网的时候的话，看了一下子，基本上航班的话，很多人已经是 cancel 掉机票。以前的话，在往东岸里边去，大概要400多块钱，现在的话得140多，并且位置都是大部分都是空的。对，所以这个部分里边的话，大家其实也如果是真的有并且的话，如果是没有必要 travel 的话，这个旅行这个部分呢，建议呢，就是说没有必要就不要去旅游不要出外。是，所以在这个部分哈，这个现在我们知道，这个现在州已经算是这个有封州的这样的意义，然后这个洛杉矶县也是已经有封城这样的意义。虽然刚才这个邓律师跟我讲有半封城的这样的意味，虽然我们有一些地方还是可以去然后呢，这个我们还是可以这样互相的行走。在这里，我有一个问题想请问邓律师，就是说如果是我在路上，比如说我还是可以开车的，因为我看到好像是可以去加油站的什么，那我证明我还可以开车。那么我在路上，我如何证明我是去我需要去的地方？如果万一被警察拦下来，我怎么跟他解释呢？比如说我要去超市买个东西，我不可能去带个什么东西证明我去买个什么东西，或者是他跟着我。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怎么来判断呢？就是说如果万一被警察拦住了，我应该怎么做呢？对，现在是很难的话，是你可以看得出里边的话，现在 LAPD 在刚才开播之前的话，我看了一下，是 LAPD 现在已经有另外一名警察已经是中标确诊了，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很多警察也是担心我们昨天的话，有位客人被警察逮捕了以后的话，这个其实这个案子的话，在逮捕之前的话，劳师动众。这个在 San Marino 警察局的，以后他派了消防队人来，以后再检查，以后还比较让我们令人这个担心的一点是什么所有的消防队员警察的话都没有戴这个口罩我觉得他们现在好像还没有这个意识，就是到现在我觉得在看到的这个，有时候我去超市的时候都还没有很多人戴口罩，特别是外国超市对，所以话现在目前这个阶段呢，就像上个周末我们自己做一些 shopping 的话反而到中国超市很安全，每个人戴口罩。以后哈，到了老外的超市里边的话，到 Costco 里边去的，没有人戴口罩，只有中国人戴口罩。对，所以这个就是所以为什么哈，很多人的都觉得的话，为什么美国人不戴口罩？卫生局的人也不叫大家戴口罩。主要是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里边的话是现在医务人员口罩的不够。以后的话，一旦只鼓励大家戴口罩的话，那很快的这些口罩就没有了。所以第二个原因的话，很多人的话就觉得你戴口罩怎么觉得自己有病？其实的话，戴口罩是可以防止传染病的传染的。所以这个部分里边的话，就是说很多懂医的人的话都知道，这个是这个政府没有鼓励别人戴口罩，那是完全错误的。我自己家人的话也有人做医生，我太太是医生，所以很多时候他就说很担心，因为医生诊所里边的话现在都订不到口罩，以后都没有任何药可以的。所以为什么话我比较担心一点，现在有一点太晚了一点，尤其是在两个礼拜以前的话，我们已经知道的话病疫已经在洛杉矶传染了，但是马拉松还照跑，所以这些的话都是很多时候都是决策方面的错误。对，所以我们有一个很大的区别的话，就是说我们在中国的习惯的话，这个一旦只发生事情中央一声令下抗疫小组的组长是这个李克强，以后的话总理亲自指挥，所以如果是这个部门的主管不力，省委书记就换省委书记。市里边的话，这管理不好，我就换市委书记。在美国里边的话，联邦政府只能是做一些政策方面的，只能是防止边境这方面，防止病毒的进入。但是的话，防疫的工作就在当地的卫生局，这是美国宪法里面规定的。所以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卫生局的官员的话是现在是变成老大。在上个礼拜的时候，有一个记者会，陈立德的记者会里面。卫生局的官员里边的话就说我们在这边的话一切很好
大家不用惊慌。以后我的当场就问他的话，就是说，那你们卫生局已经知道病疫的，为什么还要叫大家不做一些防疫措施呢？以后哈，他还是这个卫生局非常资深的一个官员，他就说，我们只是做宣导工作，他自己有权利都不知道，是因为卫生局的就是老大了，在防疫这方面呢，他说了算的。所以我们现在只能靠自己了，对不对，邓律师？就只能靠自己，要靠自己。对，所以的话，我们华人的话，很多亲人在中国，在亚洲地方，我们已经养成经历了 SARS， 经历了所有这方面的话，我们有这方面的经验。所以很多时候的话，我们要靠自己。但是的话，现在出现两个问题里边的话，就是说，一看到这个疫情开始了，封城啊这些东西了，大家都开纷纷买枪啊，还囤吃货啊这部分。所以囤货这部分里边的话，这个市长还有郡长都讲过我们有足够的这个supply， 所以不用担心去抢购。另外一方面的话，就是持枪拿枪，这个是有没有这个必要其实很多人呢都说因为这种情形发生，会不会像这个洛杉矶暴动一样的？对，其实我在92年洛杉矶暴动的时候的话，我是记者，我在第一线里边的话亲自跑了很多新闻在北岭地震的时候，也是这个94年的时候也跑了这个第一线的新闻，所以那段时间的话，我知道暴动会怎么样，我知道的话这怎么样保护自己，因为现在的话发现很多，就像这个俄晚那边有很多华人开始自己来勾一个组织，武装自卫互助，武装自卫。以后同时的话，在 Arcadia 这边也有朋友要拉我进来，以后也有的话，在 Pasadena 这边也有。但是这些东西是错误的做法，原因是第一这种做法里边哈，你虽然可以是合法的有枪，但是90%以上的民众都没有 CCW 持枪证。对，所以的话你不能够随身带枪，或者是随身，所以说这个部分里边的话，你就算你自己的被抢了以后的话，你有可能的话这个拿着枪过来自卫吗？不可能的事情。因为是另外一方面的话，就算人敲你门，在门口里面砸你玻璃，难道你敢开枪吗？在法律上面的话，就是说很多人看的电影很多，西部的话就是说，你进我的房子的话，我就开枪打死你。在加州不是这样子，在加州里边的话，你只能在生命危险，你要保护自己生命或者家人生命，你才能够开枪自卫防卫。所以这个部分里边的话，就算你组织自卫队兵赶过来里边的话，到时候还是一样，以后没有办法保护的自己，反而自己 get into trouble。 我最近的话处理这个案子，现在还在审理之中的话，就是说这个我们的客人是一个重大麻，以后很多时候的话黑漆黑，很多这些大麻屋的话被别人发现之后重大麻，以后他们都是派三更半夜来搬大麻来抢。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很多这些重大麻都是老乡一起的，所以他们自己组织了一个自卫队，以后的话装了这个 ring， 一旦只有人来偷，马上警觉起来，有人以后大家一起冲过去，以后将这个小偷的话抓起来打了一顿。那旁边的邻居听了三更半夜乒乓乒乓那么多的人的地方，赶紧打电话报警，警察一来一发现了一群人，以后在莫名其妙的，以后一进去房子一看是大麻屋，再一看里边的话这些人正要走，他说不行，以后听到车厢里边有叫声，原来的话一打开来，原来我们这些自卫队里边的话，将这位小偷的话，白人小偷的这个五花大绑的，还塞住嘴，蒙住他的头，所以这所有参与的人全都被抓了，说绑架罪。对，所以这些东西的话，就是说自卫队的话，就是法盟，以后到头来的话，你觉得是帮了自己同胞，其实的话，这种的话是完全是有可能是害了自己的同胞，不可能的事情。对，另外一个的话，就是说也是很多留学生。现在呢也是担心，因为我们在美国有36万的中国留学生留在这边，99%的话都没办法及时撤回去。对，很多春假到了，但是的话买不到机票这个前两天的话，有一个朋友他说要花15万的人民币买一张机票，一定要想起孩子办
去，但是不是每一个家庭都有那么多的经济能力将小孩子送回去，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同学之间里边呢，就是说尤其是德州外州的地方里边呢，很容易买到枪，他说哦，我有枪，我的保卫以后的话，或者是从德州从别的地方开车回来，车上呢买了枪。要最重要一点呢，要记住外国留学生游客在美国是不能够拥有枪的。对啊，大家还记得这个孙安佐的案件吗？那是两年以前台湾一个留学生，这个案子的话，我是协助我是帮忙处理的。当时的话，他就说他自己喜欢打枪，这个孙鹏很有名的这个演员嘛，台湾来的，以后他就是带他去打靶，以后顺便呢买了一大堆子弹回来，以后哈、后来的话。这个孙安佐的话就跟同学讲，跟他的同学，明天不用上学，有大事，我要干大事。嗯，这同学就被告，知道他玩枪，就是向学校报告，学校一担心他来学校开枪，马上呢报警，警察的话在他家里边的话，找了一大堆子弹，还有枪。当时的话，这个他跟一个他的寄养家庭里边，他是一个律师，所以的话就是说，哎，他是合法的，在加州里，在 Pennsylvania 奔州的话。是可以持有枪的，他也是合法得来的，不当一回事。以后后来的话，他在宾州的州的监狱里边蹲了大概半年，就是因为他恐吓威胁这样子认了罪。以后以为满以为了可以马上可以回台湾去了，因为学生身份已经失去了，他被他也愿意早点回台湾。哎，没想到这个时候的话，马上转到联邦法庭，在这个案子呢变成怎么变成联邦案件？后来的话，他的指控书是那联邦刑法17-18(6)225(G)(B)，这项是什么？任何外国人是不能够持有子弹武器，是，所以我们留学生要记住，不能够持枪。对，所以太多太多留学生里边的话，自己的话觉得哎没问题啊、我在德州合法可以买到车，买到枪，在这个 Oklahoma 州啊、以后他只要看我的驾照，我就可以买到这个枪。你州里边的法律里边呢可以买到枪，但是联邦法里边的话，你是外国学生，你是不能够拥有枪的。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外国留学生持有枪、持有子弹是一个联邦罪，最高可以判罚10年的牢刑。是的，所以千万提醒留学生的话，对啊的网友的话，不要拿枪来自卫。对，其实真正的自卫里边的话，就是说还是一样的话，就是说居家隔离。以后、这个、现在隔离应该是这个最好的一种方式，而且是相对来说安全的方式哈。然后我们之前其实我们编辑有发看到一篇文章，是说到这个现在这个洛杉矶的机场的安检还是非常的松散。现在这样的一个情况的话，邓律师，我不知道您怎么看，就说我们看到好像没有任何的检测，依然是很松散的放人进来。这样的话，您觉得如果这样的一个边境的这样的一个处理的方式的话，对于这个封城还有意义吗？所以还为什么哈要现在其实我用我自己的例子讲好了。我女儿在欧洲丹麦里边的话去 study abroad， 在到外国去学一个学期。丹麦里边的话，她学校有3名人士中标确诊了。这时候学校的话就是以后对美国的这个宾州大学，他就让下来所有叫那旅行禁令礼拜三的川普总统说欧洲的所有东西我们要开始了，除了英国。所以那时候学校里边当机立断说所有在海外在欧洲留学的宾州大学学生马上撤回美国。比如说那时候的话，我们在2个小时之内马上就订好机票了。那时候学校里面出面以后包机，以后怎么样子到英国去。后来到英国去，因为包机的话要到一起要回到费城，所以的话我们要想希望的话回到费城又要坐飞机回来，倒不如直接有没有办法能够回到洛杉矶。后来的话学校帮忙的话真的是帮他订到了。订到的时候从英国的机场的照片里他传过来一看，里边的话没有人戴口罩，以后距离的密密麻麻的，因为那时候大家都说，这礼拜五到了就不能够 travel 了，所以大家都赶着的时候了，所以他是礼拜五晚上的班机。到了时候我们说，那时候我们叫他呢，你一定要戴口罩。以后的话戴了口罩之后，终于上了飞机。飞机以后飞到这个洛杉矶之后的话，一路都没有人问他，也没有人问他去过什么地方。没有人任何 screen 过任何人，
以后出了机场之后也没有任何卫生官员说啊，你要在家里边的话自己的隔离14天，是都没有，这是政府完全不作为啊。所以的话为什么的话，就是说你要知道洛杉矶有两名确诊的这个 COVID patient 的话是安检 screener，所以他们两个中弹之后的话，所以基本上的话全都是他们工会的话就马上开始跟主管说，你看看你没有保护我，我们没有保护措施，我就不上班了，我就不做事了。所以这种情形之下，像纽约芝加哥排长龙以后每个的 screen， 但是在 LAX 这部分里边完全是没有任何的警告，没有任何的量体温，没有任何的跟踪，也没有任何的安全提示。所以我女儿哈，我还是比较自觉，她现在是第五天了，还在自我隔离当中，隔离的第五天。我们华人一般来说都会比较自觉一点，我觉得。对对，我们每天的话是代谢食品的话放到她门里边去 ，OK， 以后哈就是东西已经在门外了，你就待会出来，我走了之后你就去拿吧。所以这些都是我们华人的话，因为经历过，他也是有朋友过，我们知道怎么保护自己。是，连你看一看哈，现在是 Spring Break， 以后你可以看到的画面上面的话，在 Palm Beach 啊、Florida 这些的话，大家在狂欢啊，这年轻人不当一回事，这个是愚蠢。对，笨极了。是，但是的话你笨了以后害了自己没问题，那是活该的，但是你害了别人，现在最大问题是这样子。没错，所以洛杉矶这个地方里边的话，就是说最大的问题现在已经是病疫已经来了洛杉矶了。对，那我们怎么样是防备，这个很重要。防备里边的话，现在这个政策只能是可以说是做一半有一定的效果。对，但是这个事情早就两个礼拜以前就应该做的。是的，就现在这个，因为你邓律师一直说这个，觉得这个事情有点晚了，确实哈。这个还有网友在问哈，是否还可以坐飞机想回国？现在机场是没有这个停摆的，然后呢，就看你买不买得到航班哈。这个要看你自己的决定了，因为这个跟邓律师说哈，昨天我们聊的这个大家谈的话题呢，是说留学生该不该回国，我们请了一位留学生来给我们分享了一下。他这个目前的这样的生活状态哈，到了晚上他给我们的这个同事，就是联系他的这个同事发短信，他说我要回去了，我订了一张机票马上就要走了。为什么呢？因为他听完我们的这个节目之后啊，很多的这个朋友包括嘉宾还有我们的电话来电话的网友都说哈，在这边不安全啊，又什么这个囤枪啊或者什么这种，然后搞到他非常的紧张，然后后来他当时就买了一张机票就回国了。所以其实回国这件事情哈，这个我认为还是就是说也是你自己的选择。如果是说您愿意留在这里的话，我相信来说相对来说比你的旅途上应该是会风险要减低很多，而且再加上呢现在加州已经封州，洛杉矶县已经这个半封城的状态呢，我觉得对于疫情的限制是有一定的帮助的。但是就像邓律师说的哈，可能有一些已经开始蔓延了，但是最重要的是我们现在还是要保护好自己。最后来请这个邓律师给我们在给我们大家稍微提点一下，在这个封城这样的一个状态下我们还需要注意些什么。当然的话就是说封城的话我们最重要是要遵守法规因为如果是其实这个可以封城令里边的话是为大家大众安全，我觉得的话留学生也好或者是我们的居民那边的话不用害怕。对，因为毕竟里边的话警方并不能够这个不能够过日子，日子还是要过的。对，我们狗还是要溜，以后还现在的话基本上所以说这个部分里边的话，我觉得的话最重要一个的话就是大家需要慢慢的适应一个隔离的生活。对，好像有的时候的话我们常常会说我跟我老家人相处一天了我就要发疯了这个部分的话你要学会怎么样子跟家人相处，因为我们大家都忙，有的时候其实就像我的一个朋友现在这个女儿回到家里面去了重新他自己的话有发觉的话有很多东西一起可以学，对，看书啊，重新享受一下这个家庭的生活。
对对，因为我觉得话，就是说很快的话，政府也会发钱给我们，我们就利用这段时间里边的话，因为真的是生活上面有困难的话，也可以申请 EDD。对。以后的话，真的不行的话，政府呢再过两三个月里边的两三个星期也会发钱给我们的来了，所以度过这个难关。所以我们觉得话，不要因为这个旅行这个隔离令啊或者封城令的话，而自己的话心情很纳闷，无所谓的。做对很多老板来说就比较困难一点，但是的话。这个 SBA 也会提供这方面的援助啊，所以啊，同时的话也有很多保险呢，你自己买了保险，也有可以向保险公司咨询一下的。这种情况之下啊，怎么样子来申请这个理赔啊，或者是申请 SBA 的通过。所以这个部分里边呢，我觉得大家就是这个要怎么样适应这个生活，因为将来的话到9号的话还有也几个星期，是的，说不定有可能还会再延期。对的，所以啊，但是现在目前的话。我们we are together， 我们大家都同坐一条船的，所以这个部分里边的话不用想太多。尤其是很多留学生的话，我也收到很多电话该不该回去？我觉得的话就是说，回去风险跟不住的风险都是一样的。我觉得的话就是怎么样子来这个来面对这个问题的处理这个问题，没错我觉得这个部分里边的话，也呼吁所有的家长也不用担心，因为毕竟里边的话，就是我相信有很多社团，我们的同乡会这个学生会都可以帮忙今天的话，我们还跟中领馆的几位领事来谈了，就是怎么援助这些在美国这些留学生还有游客。我相信的话，就是说如果有这方面。特殊情况需要帮忙中领馆的话也在帮忙，所以的话12308这个热线里边的话也可以求助，如果是万一自己的亲友在哪些地方遇到这个困难解决不了的话这个国内可以打12308，或者是都可以的通知到外交部这些朋友的话马上会通知到当地的中领馆的领侨领事这个他们也会提供很多的援助的。是没错，所以这个刚才这个邓律师跟我们说到了12308这个号码，大家如果是在外面的留学生或者是我们的这个朋友中国的朋友需要帮助的话，可以打这个电话来求助。所以呢目前呢我们的这个加州算是封州，然后呢洛杉矶县呢算是这个半封城的一个状态。我们希望呢在这里还是希望大家能够都平安，但是也是像邓律师说的，大家希望大家能够遵守这样的一个法规跟家人相处2周的时间那么呢好好享受家庭的生活，最重要的就是说呢我们可以一起来度过这个疫情。今天非常感谢邓律师这么晚跟我的连线，谢谢您，谢谢您的解释。谢谢谢谢您的分享，也谢谢我们所有在线的网友这个我看到很多网友说到了这个关于封城这一部分其实我们的封城跟中国的封城可能不太一样所以刚才邓律师已经解释了，其实我们还是可以到处去的，只不过是说你只能选择你必须的地方，而且呢相对来说政府是希望大家能够尽量的留在家里。好，那么今天我们的连线就到这里也希望呢我们的各位网友如果是在美国的，不管是人在美国还是在中国的，你们都可以过得平安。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